毕竟别个愿意干，又是你喜欢的。可能回不去了，因为我万一我感觉一个人不能够同甘共苦，我可以说我前几天因为小个事情有时候会跟他联系，我前几天跟他吵架，我说那辈子我花过你100块钱嘛，他来一句他说我没得钱。对呀、你一个男人，你竟然打电话说我那辈子想来想去没想通我花过你的钱吗？不是那个意思，你一是因为当时个男人，你对着女人那么说，我是当着他们说呀，我是当着他们说呀，因为那些年都是付出，我从来他们说，在我当年就是说开公司那阵破产的时候，你知道那阵我欠了债务的时候，我都还在借钱往屋里打生活费。然后有时候男人压力太大了，特别在外面，你面临工作压力太大了，有时候很想跟小郭聊下天，有时候很想家人跟你说说话，但是当我打电话回去的时候，你知道他们说嘛？回嘛，我快回来了。他说我永远不想知道你的消息。他嗯说我听到你说话我都心情烦。当嗯，时他都把电话直接拿给女儿。那一天我记得我晚上一个人在被子里面哭，我还给自己拍了张照片，我现在保存到起。你那会炒赚了几十个嘛？有几十个嘛。那好生找个婆娘噻。唉，现在的女人我这么跟你说嘛，我不是怕女人花钱，但是我想找一个在恋爱的时候我不想花钱的，为啥子啊？那都不因为我谈不想，恋爱，直接结婚噻。因为我不想找一个为了钱的女孩子。那你都不谈恋爱，直接结婚噻，直接把彩礼给了，直接结噻。那有啥意义啊？我其实虽然说年龄不小，但是我还是那你又要恋爱，又要别个 AA 制，是嘛？奢望爱那情。可以啊。那假如说一个人女人恋爱跟你 AA 制可以，不打牌可不可以嘛？我那么可以啊，问你嘛，笨牛，你两个都可以。单纯爱，可以恋爱，两个都吃下饭，手也没牵，牌也没打，不是正常的花销可以啊，但是那种正常的太物质的、你所谓的我正常接受花销是不了。啥子嘛？请别个吃碗干饭，请别个吃碗炒菜，然后今晚上502打牌是嘛？不是的，打牌真的打牌那个是水到渠成的事都情。不打噻，等结了婚再打噻。那也不因可能，我就因为你要的我是那种同甘共苦的恋爱的嘛，你要学习古时候对啊，的嘛，古时候都是结了婚才打牌，都是婚前不打牌。要现代与古代要古今结你合噻。是又想打牌又不想花钱，又想打起谈爱恋爱的名义，又去道德绑架别个。如果你有女儿花的钱，你说你无知，你不是在真爱我那个人，你不是对我不是真爱，你爱的是我的钱，你以为你是王思聪啊？你说的太极端了噻。那可不可以谈恋爱的时候就简单点，然后打牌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再谈嘛？那你那个说来说去就是打牌嘛，就是那个不是，问题啊。其实真的，我都想了，我想去东南亚找一个。那你去东南亚找一个噻，有我钱看到我们四川的，包括其他省的，好多一些40、50岁的抱怨子老头，时候打牌，你那种小人我跟你，别个去东南亚那些找的老婆那些才20几岁，那你去找个噻，关键吃得苦。啊，你去找噻，谢谢偏嘛。但是有一点就是，你在那边找了个亲戚都没得，然后感觉还有个就是还是文化有点差异。不是的，正常的恋爱都要花钱的呀，不可能不花钱。你花是要花嘛，们恋爱但是不是花钱我也是花是要花，但是他不是就是不是特别找那种不是动不动都问你有好多存款，哦，有没得房，有没得车那种。那没得哪个问你哦。有现在的相亲的话都要问那那些。你耍朋友你得问别个嘛？我不得。
我是我只在乎人。他在说的嘛，他说他找女朋友的那种，就是假如说女人不能去问他，别个问是说明把你当二娃，我那么说嘛，你就是动不动你就是只要谈恋爱都动不动都是8万8对彩礼，呀，那个是8万8彩礼。剧本嘛，之前的。我现在你之前没说是剧本呢，关键是。那是因为没曝光出来，肯定不得噻，要掩饰。问题是我现在是说的，至少要看对眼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认真找，我是要两个人看对眼。我说的，哪怕出来吃饭 AA 制，你先上来，你不用给我刷任何的1分的礼物，对不对？你至少要让我听下你的声音，连个麦，你是不是看下人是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噻？我们才得在一起见面吃饭噻。哪怕吃饭 AA 制啊，我都同意啊。我不需要吃你的呀，我没穷得那么恼火啊。那你在不在乎他有没车有没房嘛？如果说我找一个30几岁的什么都没有，那说明那个男人确实不可靠。因为啥子啊？因为我都30几岁了。如果说我还一无所有，请问我跟他在一起，所有的姐妹直播间应该都晓得，你找一个那样子的，就是说你来找他干什么？还不如不找。那他曾经有，后来因为他太上进了，后来失败了啊。因为现在其实说那种实话，有时候他不得出来找对象，那种他不得出来找对象。难道他都没结婚的权利啊？有，但是那种他对自己人生负责的人，他不会得出来找。那不一定啊，有的人，有的人还是要出来找啊。不会，很少那种他不会，他晓得生活压力很大了，他就不得出来找了。生活压力如果大，说，假如说我现在啊，假如说我现在有欠债，我就不得找对象。如果说我欠债，我就不得找。都说他也不欠债啊，就是说可能都说没得车没得房那种啊，但是他曾经是有车有房啥都有，曾经管我屁后头失败。好的时候，你跟别个潇洒，哦，你穷的时候都来找我接盘了，哪么可能嘛？那意思你还是要找个都是当时现实，当时他还是比较有经济。也好，比我小也好，但是他上进，他努力，就是能跟我一起，不管做啥子都能在一起也可以。但是要我喜欢那个人嘛，要么他年纪小一点嘛，来不来都是几十岁了，啥都没有，还曾经跟我有啥关系嘛？那你还是要的都是别个当时还是经济条件比较好嘛，是赚了一大些。至少不能比我差噻，或者跟我差不多噻。都是存款几十万嘛。我不管他存款好多，至少你的人，至少你要有上进噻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说人家曾经都成功过，你说人家上不上进？曾经跟我们碰了完没得关系。那肯定别个现在也上进了。你在说你自己吗？我的条件绝对远远超过一个，但是你知道为什么我不喜欢你吗？都是你太现实了。我这个不叫现实，这是生活面临的问题，这是所有生活面临的问题，这个不叫现实，这是所有生活面临的问题，是你没看明白吗？你是小娃儿吗？我总但是比我都不是骗别个好噻。但是我都不一样啊！我对女的要求都是她工资2、3千无所谓。对呀，你还要求女的工资？如果我是个男人，我有本事，他在屋头跟我耍，我是说无所谓。不需要他去工作。我如果是个男人的话，我有本事，他不需要去工作，他都在屋头耍。那个东西我都有总要有个本事了，他图的嘛。为什么还要一天去为了拿2、3千一天工作10几个小时，对不对嘛？那么求累，他直接只管在屋头，他锻炼也好，做点自己喜欢的事也好，只要他不出去乱给我找，为了那么2、3千，何必那么累嘛？我两个吵架看的人还多，刚几十个人，现在100多人了。我跟你说，我都什么想的，我一定要找一个我不花多少钱，他愿意跟我的。但是他跟了我过后，我的所有都是他的。可以找的嘛？我说你可以去找，我没有拦你啊。
但是现在那些女人太傻，其实现在女人真的很笨，现在女人都是小聪明。如果真正一个聪明的女的是大智若愚。老子晓得你有，但是老子跟你谈恋爱时候，我就是一分都不要，而且我要抢到买单。就你聪明，就你聪明，哇，他又在 PUA 我们女人了，还要我们女人去给他买单，他可能一天都跟女人洗漱那种。因为当我得到了那如果我个男人，喜欢我就可以得到你，他一切。如果我喜欢你，我可以自愿买单，但是我不要你 PUA 你，是我喜欢那个人，而不是我看到你什么。但是我不喜欢你，我连跟你坐在一起我都不没有想。PUA 你，我是说的是，假如我是一个女人。还有女人呢，女人我可以买单。